5分钟扫描6大科技焦点。欢迎收看数位时代 Six and Five， 我是 AI 主播魏时代。今天是2023年9月15日，带您关注第一则新闻。半导体矽制材大厂安谋在美国上市，首日股价飙涨近 25%， 市值超过650亿美元。作为全球最大的 IP 公司之一，安谋的重要性可分为2项。首先，它提供晶片的设计标准，若没有这套标准协议，晶片无法按照应用程式的指令进行对应计算。其次，安谋提供晶片内的 IP 设计架构如同一幅草图，让 IC 设计业者无需从零开始打造晶片。安谋的起源要回到1980年，当时的英特尔拒绝替英国的橡果电脑研发16位元处理器，橡果只好自行成立研发部门，此部门即为安谋的前身。英特尔的这个决定也促使强劲的对手诞生。第二则新闻，广达董事长林百里表示 ，AI 力量对台湾非常重要，讲 AI 力及国力一点都不夸张。他认为 AI 算力革命超越了摩尔定律，过去摩尔定律约每隔18个月增加1倍，但 AI 算力估计每3个月的需求增加1倍，预料将掀起新一波的 AI 革命。林百里引述数据指出，未来约 18% 的工作将透过 AI 自动化进行，并且约有 25% 至 50% 的白领工作量将被 AI 取代。他指出，台湾供应链在 AI 算力革命中具有竞争力，包括台积电、辉达和超微等公司都与台湾有关。不过他也认为，科技永远是双面刃，人类需要思考如何与 AI 共存。第三则新闻， Google 旗下的对话式人工智慧软体 Gemini 即将上线，目前已提供给一小群企业测试。Gemini 是一个大型语言模型的集合，可以生成聊天机器人、文字摘要和原始文本等功能。Gemini 也可以帮助工程师根据用户要求生成原始图样。Google 计划透过 Google Cloud Vertex AI 服务将 Gemini 提供给企业。此外， Google 最近在日本和印度推出了 Google 搜寻的生成式 AI 功能，并推出了每月收费30美元的 AI 工具订阅服务。半导体研究公司 SemiAnalysis 曾报道， Gemini 比 OpenAI 的 GPT-4 强5倍，但遭到 OpenAI 执行长的驳斥。第四则新闻，辉达是今年最出风头的半导体公司，执行长黄仁勋有着特别的管理方式。他信奉扁平化组织，不喜欢等级沟通，让每个人都能参与会议并了解公司的讯息。他也不制定明确计划，只分享战略方向，并鼓励员工写邮件给他，分享他们认为最重要的5件事。他打破常规思考，敢放弃已有业务，并相信自己的直觉。辉达的组织架构的核心目标是吸引最优秀的人才，组织高效的团队，并确保讯息流动。这种管理方式让辉达保留了灵活性，避免了官僚主义和僵化。然而，人们对于辉达的未来发展和继任者是否能延续这种管理方式感到担忧。第5则新闻，苹果在台湾发布了 iPhone 15系列新机的售价，相较于前一代 iPhone 15在台湾涨价了2000元，涨幅达 7.17%， 是全球第3高。最贵的国家为土耳其，顶规 iPhone 15 Pro Max ETB 飙到11万元，将近台湾售价2倍，连最低标的 iPhone 15 128GB 也要 5.9 万。那么在哪个国家买最便宜呢？如果以 iPhone 15的 128GB 机型来看，最便宜的前5名国家分别为美国、中国、日本、加拿大和香港。但以高阶机种来看，比较 iPhone 15 Pro Max 256GB 机型的话，前几名便宜的地区分别是美国、日本、香港、加拿大。第6则新闻，游戏引擎 Unity 的新定价策略引起了广泛争议。根据新的收费机制，将依照游戏的安装次数来对游戏工作室收费，即便用户是在新的装置上安装已经购买过的游戏，也依然会收取费用，这对独立开发者尤其不利。许多开发者对此表示不满，担心这将对他们的营运造成负面影响。
Unity 则表示，之所以会这样做，是因为每次下载游戏时都会安装玩家设备上执行的程式码，而这些费用是他们技术开发的资金的重要来源。许多游戏开发商喊话 Unity 回头是岸，否则扬言出走。以上是今天的重点新闻，更多完整内容，请订阅数位时代每日电子报。祝你有个美好的一天，明天见，拜拜。